每月的环保日，雪隆慈济志工都会在社区公寓停车场做环保。每一个月哦，他们都会记得哦，帮我们保留这个位置，极好用。大城堡樱花公园环保点成立8年，做环保也建立了好感情。那时候我手没有这样痛，我每个早上走3趟，这里3趟拿出去，现在手痛不要拿这样多了。他之前他每一个月他就会堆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就用推车来挨家挨户去收资源，再推回去我们的点。我要 clear 到完了，最好是 clear 到7788。Of course, thing we do, we talk about charity lah, we contribute, back to the society lah. In terms of labor, not in cash lah. 原本不善于表达的陆伟仪，因为做环保多与人接触，渐渐打开心门。伟仪很棒啊，真的很棒了，敢出来做环保啊，以前不敢出来。我叫妈咪不要丢那个玻璃那个水瓶，然后做环保那个先不我洗了收了几袋里面。不断宣导环保，志工带动居民身体力行守护环境，也让邻里间更和睦。麦代张之亮、沈兰娥报道。